文青时代有啥物款的意义？蒋勋老师从50多年以来，一直留伫身边，唔当放手的文青时代为主，拢提出来做展出。这一次文青时代的所有的作品，其实它很轻松，就是它不是去描绘很沉重的，或者是所有其实大部分都是人。即使是怨这个诗，我想也是人。这个其实是一个关于回忆、关于记忆的故事。我们如何在蒋勋老师的这个文青时代当中，找到一个也能够安顿自己的力量？因为所有的人的生命其实不断的在往前走，也不断在回忆过去。那我们怎么在回忆过去当中找到一个安顿自己的当下的力量，其实是很重要的。每一个人对家己的文青时代有无同的见解。也毋过透过蒋勋老师的作品，会当看到勇敢的家己，充满梦想的家己。每一幅画中对应的，定是岁月的心灵。不是我的文青时代，是希望呼唤所有朋友的文青时代。所以我想每个人都有一个青春，然后或长或短。那有的人认为是15岁、16岁、17岁。是文青时代，可是不一定，有时候会延续得很长。我们人生中都有一段青春的时光，充满了纯真、赤诚，不管世事，也不管政治，当然也有一点点小小的叛逆跟小小的寂寞。那因此呢，这样的关系，所以充满了能量，然后充满了创作力，往前一直飞翔。今年是台南400，过去的历史是这座城市的记忆。嘛，参像是文青时代回忆，普通文化艺术基金会嘛规划系列讲座，让观众在欣赏画作的同时，也会当品味自身的记忆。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。